近日，安徽合肥铁路公安处安庆西站派出所就查获一起手机被盗案，犯罪嫌疑人戴某胆大妄为，在列车上肆意盗窃旅客手机。令人唏嘘的是，戴某竟是一名80岁老汉。戴某在列车14号车厢，趁旅客沈某熟睡之际，扒窃沈某放在上衣口袋里的手机，一步扒窃得手后，立即跑到14至15号车厢连接处的厕所里，准备将手机关机处理，后被失主及时发现，失主及时跑到厕所将戴某找到，并将自己被扒窃的手机要回。考虑到戴某年龄较大，旅客并未报警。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时隔5分钟不到，戴某贼心不死，又故技重施。戴某在14号车厢盗窃未遂之后，又跑到15号车厢盗窃了旅客石某的一部手机。当时盗窃石某的手机后，同样又再次跑到14至15号车厢厕所里面。民警很快锁定戴某有重大作案嫌疑，后在厕所内将戴某抓获，并将被盗窃手机查获。目前戴某因涉嫌盗窃罪现已被合肥铁路公安处予以取保候审。